朋友们，来一个全网最大的大爆头！哥，你吃这么大的爆头，你家老铁会送你上热门吗？会给你双击吗？咱们家公司会送我上热门的，会搞双击的。这爆头太大了，我第一次见。好吃。户外拍个大爆头。麻辣八爪鱼，来，你吃不吃？还有这么大个八爪鱼。辣不辣？美味辣。200块钱雇你来喂宠物来了啊！马上直播。我用一个超大的金牌，能不能换你们一个超大的红心？能的话给我点亮一下。来，加点辣油。妈呀，太大了吧！来上一口吧。太好吃了。双击。这个视频我想告诉你，用最快的速度吃到最多的肉。全吃了。吃海参必须吃6根筋的，只有6根筋的海参才是大部分。哇，后面还得带刺的。好，吃了。哎呦妈！这海参太肥了。啊，牙疼！来一块红烧肉，好久没有吃肉了啊，必须要加辣的。太过瘾了。来一块红烧肉，好久没有吃肉了啊，必须要加辣的。太过瘾了。
来一块红烧肉，好久没有吃肉了啊，必须要加辣的。太过瘾了。